阿米，哎奶，给小伙子倒杯水。小伙子是哪个呀？人家好像帮我把猪槽背回来了。奶，你骂的有做骗子吗？嗨，美女，是我。啊？怎么是你？是的呀，是我啊，我们终于见面了。小伙子，下来喝水。好的，奶奶，我马上下来。啊，终于见到你了。奶。你只好把他带在家里面哦，我今天就是背他。美女，你听我解释，我不是什么坏人，我是过来旅游的。我听他们说你们这边面那个继承很出名，所以说下来看看。这不一路过来你遇见什么人，可能是缘分故意安排的让我遇见你，而且那么漂亮。我本来说想找你温度的，可能是方式没用对，把那个吓跑了。对不起啊，我是故意的。原来是这样呀，我还以为遇着那啥的吓得我。阿米，你给倒杯水。好。奶奶，今天对不起啊，确实是我那个，害你自己背那么多东西回来，还好没弄着啥的，对不起啊，奶奶。小王子，有点事。来，给我喝水。阿米，原来你叫阿米，这名字跟你人一样漂亮，我记住你了。是吗？是啊。阿哥，喝慢一点，小心呛到。啊，所以喝了，我就先走了。要不留下来吃了饭再走吧。今天不用了，谢谢你，我还得去找个地方安顿我那流浪的家，要不然晚上就那个。好吧，那我送你。不麻烦了，这样不好吧？没事儿，没事儿，走吧。奶奶，我先走了。你都一个人在家吗？对啊，就和奶奶他们都多在一起，就多在家里面。你好漂亮啊。没有没有。那我走了。好，谢谢你啊。不客气啊，哥，那你慢慢走哈。好啊。哎，好。阿敏，我还能来找你玩吗？可以呀。谢谢你。不客气。好，再见。再见。终于见到了。